要结婚了。恭喜啊。你没有什么想说的吗？说什么？难道我要问你，你们有多幸福吗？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，都没走在一起，你怪我吗？开什么玩笑？大家都是出来玩的，你觉得我会单着吗？我还有些东西在你家没有拿，我一会去你家拿。不用，不用了。那个，你回头给我发个地址吧，我给你发过去。我想请你参加我的婚礼。我就不去了，最近挺忙的。你能不能好好跟我说话？所以呢？难道我又跟你说，我放不下你？你快回来吧。你也拿反了。用心意重新找一个爱你的人吧，别总这样孤零零一个人了。用心意，我的真心早已用光，在你这里。你别这样。是你抛弃了我，你现在跑过来跟我炫耀你的幸福，还要让我去找别人。跟你谈恋爱够完美的呀，包甜蜜，包痛苦，还要包安抚，还要包下一家。那你后悔遇到我吗？如果回到以前，我会选择不认识你。不是我后悔，而是我无法面对现在的结局。